我们刚好跟老师稍微提过，就是您在这边做的时候哈，假设你新增单元，我们不是有这么多类型吗？但是如果您已经善用了我们的云端硬碟，是不是老师资料觉得云端硬碟上了，真的不要那么麻烦，请从这边，耶，云端连上分享出来，是不是也是网页？对，所以你就点这里。有没有看到后面有一个？点开，它就会抓到你的云端硬碟上的资料。这样你了解那个概念了吗？当然，你也可以选择从这边传上去。可是各位注意一下，这边传是传到哪里？云端硬碟上，因为它跟你的 Google 账号连在一起了。这样你了解了吗？好，所以你看，我如果在这边，我可以直接选。假设我是影片底，我就点到就进来了。那如果我是呢一般的，比如说我的是简报，好了。好，你看我们就搜寻一下，其实 Google 最厉害就是搜寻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看有没有简报，点一下，好，我就是要它选择，你看下面有没有进来了，这样不是更快吗？所以我一直跟老师强调，天上掉下来礼物不要客气，真的要用，因为当老师的教材真的都数位化好的，在里面是非常快的，哎，是非常快的哈。你看我按储存，好了，是不是进来了？这样，因为大部分老师应该早期就是以简报为主嘛，不然就是 Word 为主嘛，那这样就可以进来。当然，你在云端一点那边你要共享哈，你要共享出来，这边才抓得到，这样了解哈，不然他进去还是看不到。OK， 那么像这样子的一个云端硬碟的档案，你就可以加进来，它就是属于网页。那如果老师觉得这样子还是太慢，有没有更快的方法？你看，我都一步一步进逼，越来越快的方式。等一下，我们一起来介绍一下，有所谓的浏览器的扩充工具。好，这一段我先到这边。